算不算？老铁们，算打算，不算打不算，鹅肯定是有的，没毛病吧？这个算不算？算打算，不算打不算？怎么还是带刺儿了？这是啊，我的个乖！我看看算不算啊？老铁们，我不知道算不算，你们说了算，都说算是吧？算吧，给嘛，多大个什么？呱呱，没毛病吧？拿着一个呱呱，一个狗屎运了，这个标准的，没毛病吧？2个狗屎运，你知道狗屎运是啥吗？13样都有。13样都有。你开车来的吗？我们兄弟开车的。你兄弟开车的，要喝，把车给你塞满，来拿着狗屎运1个、2个，祝老铁们。祝老铁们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，祝浩哥一路长虹，也祝你粉丝破1000万。谢谢您，也祝你越来越好。欢迎您下次再到人社来玩。好的。东西在那儿能看到吗？看到了。都是你的了，三儿爷跑起来，你的了啊！牛不牛？给不给你？掌声！这个行，没毛病吧？这个可以啊，2个狗屎运，兄弟们啊！对，没毛病，这都是你的啊，办就行了。那大哥说这么，哎，我的妈呀，兄弟们啊，2个了，没毛病吧？算是开好头了啊！我看看下一个是老爷们儿，老爷们儿能不能行啊？来，有请下位选手才能登场，快跑起来，哥哥！你好，哎，浩哥好，哪里人？成都过来的。和成都过来的，不上班吗？下班了。下班了，您做什么工作的？卖家具建材。卖什么？卖建材。卖建材的。您几点钟到的我这儿啊？大概3点多。3点多，你3点多就下班了？不是，比较自由。哦，您是自己开店的？对。哦，要和老板啊，兄弟们啊，从成都来，你加油啊，好吗？好。希望你不虚此行。你看南充的中了，越是外地的，我越希望你们中，因为本地的他来玩了，哎，没中，过个1个月人家还来，外地的来一次不容易，没毛病吧？你加油啊，哥哥！好。而且你是今天第一个老爷们，你可别被女生给比下去了。来吧，戴耳机戴眼罩，祝你好运啊！感谢栏目给老铁们发2000投币红包，再发个福袋啊！冲喜，看看第一个男生行不行？3、2、1，出发，哥哥，祝你好运！狗屎运是啥？狗屎运就是13样都有，宝贝们啊，每一样东西都有。要喝，哦，牛不牛？要喝今天的可以啊，今天人牛逼呀，兄弟们啊！感谢栏目啊！要喝，还能进吗？你看，男生往左边偏，嘿，果然是男左女右啊！那么女生往右边偏，男生往左边偏，兄弟们，是不是男左女右？还有40秒。要喝，你看他又往左边，哎，是不是男左女右？哎，男的往左边偏，女的往右边偏，你看看，哎呀，我的妈呀，我白瞎了我啊！还有15秒，最后一次机会，这个大哥能进1个啊，不错啊，进1个啊，兄弟们。这2个没有毛病吧？过来，哥哥啊！你看看你，那第一次就放进去了，越来越往左边偏，越来越往左边偏，越来越偏，我白瞎了我！没有，来看好老铁们，1个标准的，没毛病吧？是不是1个标准的？还行啊，有1个标准的就行啊！来拿着，知道狗屎是啥吧？路费随便够了，没毛病吧？拿着吧。OK， 祝老铁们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，祝浩哥一路长虹，事业蒸蒸日上。好的，也祝您就是生意兴隆，多发大财。谢谢。回家路上慢点哥，东西在那儿能看到吗？看到了。3个人跑起来，你的了啊！
还行，